苏拉终于走了。不得不说，对待台风深港的家人们的态度，都如同热恋中的小女生盼着男友约会那样，想他来又想他不来，但还是想他来。想台风来，是因为打工仔有台风假。在香港，根据劳工处的守则，如雇员在8号信号、黑色暴雨警告信号取消或极端情况结束后遇到实际困难，例如个别地区的道路或公共交通服务未能及时恢复，雇主应让他们可以暂时不用上班，或安排在家工作。简单来说，只要挂了8号风球，大部分的打工仔都是可以不用上班的。另外，老板还不能无故的不发放打工仔的工资、勤工奖或奖金。这样的台风假，你喜欢不？